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关，这是本人 QQ，欢迎支持千鸟阁。这节课程呢是远控添加使用工具，代码我已经整理出来了，其实论坛已经有了。就是上次有个徒弟他说他不会移植，所以我就把代码全部都给他抄下来了，重新给你们录一遍。就以这个 Ghost 3.6来改。就以这款来改，老代码。然后在这里，我们按照代码来做。第一步，先把这个工程打开吧。把这个载入进来，然后找到这个 text 对的，然后对比所有 IP， 我就这里我不对比了，我直接看一下 IP 对不对，这 ID 对不对。好 ，ID 都是对的。然后我们选择图像，这里的话我就随便选，随便乱选好了。你们看一下，到时候自己有图标再加吧。Swishy。好了，就这样子，然后添加这几个工程，在这，然后全部给它复制进来，刷新一下，添加工程，每个都要添加进来，这两个，然后还有个 ICO， 这是提取图标的，还有个 ND5 的 trap， 是这个，还有 NYTab， 是真彩显示应该是。在这，好 ，OK， 然后看一下，在这里，在这个 NY 的，把这里改成 Ghost， 改成 Ghost， 然后在这个工程 Main 这里添加这个。Solidly 的添加使用工具，这是一个定义。Mantra Intel 就是这里的，我直接给它添加过来。然后这个是调出那个窗口的，直接给它加到底部去。
刚才已经有定义了，我们直接给它调出来。在手写里添加，这也是一个定义，在这点 H 文件 main 点 H， 在这给它添加，然后在这里添加一个输出窗口，选项这里，使用工具，使用工具，好了，然后这样子直接组件就可以了。有错误我们改一下。查一下，在有添加的地方给它查一下这个东西在哪里。社会活动工程，然后这里查一下，在这里有个啊什么的。善，这里还有一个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直接在这里试一下功能有没有损坏。生成一个出来。使用工具先选择提取个图标吧。提取图标，保存到这，选择图标，修改一下，好，它就变为它了。然后这里有个路径，就是改 ND5 的，然后我们选择开始，也是可以用的。然后我再选择这里有一个什么增大体积的，增加，然后我看一下体积，好，对哦，它体积有加，好，功能是正常的。改完之后，功能也是全部都正常的。好，本节课程呢大概就差不多只有这些内容，主要就是给你们整理一下这些代码。整理好，本节课程就到这里。